因应新冠肺炎疫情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居家隔离的新政策上路，也就是居家隔离的前三天未当出门，自主防疫对第四天开始需要逐天来进行的快筛。嘉义县政府现在也已经准备好35,000支的快筛试剂，嘉义市政府目前采购15,000支，中央将会再配发到2,500支。嘉义县卫生局长赵文华表示，居家照护服务已经启动，轻症确诊者有19人，居家照护隔离确诊接触者缩短居家隔离工数是3天，隔离加4天的自主防疫。今日将有75人解除隔离，居家隔离的民众快筛试剂由中央统一提供，若是体检阴性，会当挂嘴暗外出，但是不得到餐厅用餐、聚会以及人调剂的场所。这5支快筛试剂就是因应我们3+4的一个政策，在第四天的时候，您就必须要开始来做一个快筛的一个筛检，那阴性的话才可以去做上班或是做生活上的一个必要的一个采买。那这样4天，那其中有一支当然是在3天里面，如果有症状可以来做一个筛检，所以在这一个部分大家都不用担心。那如果是确诊者，当然就没有快筛试剂了，但是我们嘉义县也备了我们的一个血氧机，如果必要时在家做居家照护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来使用。那当然视讯诊疗的部分，我们也指定176家的诊所，那来做一个视讯诊疗。那必要时也有59家的一个药局要来参与我们的一个送药，所以在这一块我们都有做好的一个准备。该县长翁正良要求各学校、机关、公司、团体设置防疫场，负责做册，提供卫生单位进行控制。透过双向监控信息流通，掌握疫调控制接触者，防堵病毒。6到11岁儿童疫苗接种预计5月2日启动，规划进入校园接种。谢谢新闻，钟乃新、嘉义县采访报道。来家吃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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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来家吃好料。